你见过神仙打架，但你见过神仙因为没人给自己上香，就要毁灭全人类的吗？今天我就直接把希腊神话里那些名字又长、关系又乱的神仙拉到一起大打出手。别担心，你不用记谁是谁的爹，不用搞懂绕来绕去的神话，你就记住，天上一帮坏脾气的神，地上一帮不想跪拜的凡人，然后就互相打了起来。故事从阿哥斯城开始，这座城的人类干了件逆天的大事，不拜神了，他们把神像推倒，连神殿都快拆了。在他们看来，神从来没帮过自己什么，凭什么还要天天烧香磕头？这个想法放到今天看，挺有骨气的，但在神话世界里，这和找死有啥区别？果不其然，天上的神直接炸锅了，带头发火的是冥王哈迪斯。这大哥一看长得就不像好人，一身黑烟，说话像喉咙里卡了痰，走到哪阴冷。他是宙斯的大哥，却一辈子不服气，凭什么你管天上，我只能管地下？所以当他看到人类造反的时候，不仅不劝，反而觉得夺权的机会来了。他跟宙斯说，你看，你的人类信徒都不鸟你了，这不得给他们点颜色看看吗？宙斯虽然犹豫了一下，但也没拦着，于是哈迪斯带着他的阴间大军直接杀到了阿哥斯城。那场面瞬间天黑，黑乎乎的东西从地下钻出来，见人就抓。士兵的刀砍上去像砍空气，弓箭射过去直接穿模，这根本不是打仗，就是赤裸裸的屠城。但哈迪斯最狠的还在后头，他当场宣布必须把公主安德洛献祭给远古海怪克拉肯，不然就踏平整座城。你没听错，就是拿活人喂怪兽。就在这场灾难里，我们的主角出现了，他叫珀尔修斯。第一眼看上去就是个普通渔夫，但却有个隐藏身份，他其实是宙斯的私生子，那个在天上犹豫要不要打人类的神，就是他的亲爹。珀尔修斯从小被渔夫养大，压根不知道自己流着神的血，直到哈迪斯屠城那天，他的养父母也被杀了，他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家被毁，却什么都做不了。这时候，天上的宙斯虽然不能明着帮儿子，却偷偷送了第一波新手大礼包，一把冥界之剑，还有一个能让人隐形的头盔。这些东西听起来很牛，但宙斯给的时候也很心虚，生怕哈迪斯发现他有个私生子在人间。珀尔修斯一开始是拒绝的，他不想当英雄，更不想认那个从来没管过自己的神爹，他只想替养父母报仇。但命运这东西，不管你愿不愿意，他都会把你往前推。很快，阿昌的幸存战士找到珀尔修斯，希望他能帮助救下公主，因为他是半神，身上流淌着神的血脉。珀尔修斯最后还是答应了，不是因为认了宙斯这个爹，而是因为他看着那些失去家园的人，想起了自己的养父母，他不想再看到有人被神随便捏死，于是一支看着不怎么靠谱的队伍出发了，一个不想当神的半神和几个嘴硬腿软的士兵，还有一个随时可能叛变的向导。他们的目标只有一个，找到能杀死海怪的唯一武器。那武器藏在全希腊最恐怖的地方，住着一个连神都怕的狠角色，他叫美杜莎。据说任何人只要看了他的眼睛，就会立刻变成石头，不是比喻，是真石头，敲一下还会碎的那种。珀尔修斯带着他那帮兄弟踏上了去美杜莎巢穴的路，他不知道前面等着他的是什么，但他知道如果回不来，整座城的人都要死。可他们刚踏上征途，麻烦就来了，地面突然剧烈震动，一只比人还高的巨型毒蝎直接从地下钻了出来，尾巴上的毒刺闪着寒光，一口就要把他们团灭。要知道，这还没到美杜莎的巢穴，仅仅是路上的开胃菜，就把他们折腾得死去活来。珀尔修斯手里的冥界之剑能砍动这只巨型毒蝎吗？这支不靠谱的队伍又将如何死里逃生呢？